吃烧烤就是让它巴适一点，但是一边烧是一边吃烧烤，你们机会过没？今天我们弄个水上烧烤来吃一半手，先把牛肉给切一下，辣椒面给撒起，盐一半手，腌好的牛肉五花肉给它串一半手，接着慢慢给烤一半手哦，今天肉看到就很有食欲。巴适得很，牛肉都烤出来了，巴适得很，肉麻熟了，我们先把冰镇西瓜吃一半手。哎。 好油！山泉水冰的西瓜味道不错。辣椒面来一半手，准备开吃。好儿豁们，今天这个环境吃烧烤，美味绝对加倍。先给来一半手。哇，这五花肉滋滋冒油，巴适得板了。啊，你看他们。